乡最近的所多亲好朋友早安快乐，今是特殊的日子啊，吼，四月初一，讲哎呀，吃素食啦，老的爱吃菜啦，吼，电视呐是拢安尼广告啦，吼，啊，今日嘛是咱国历的四月二三。那明仔是四月初二，是慈天庇圣公的法会第一天啦吼。那今日呢吼，甲所有爱定位花果啦吼，啊个一寡布置啦吼，有有缘的吼，咱来孙阿姐啊再来参与啊，咱布置法会啦吼，啊来这边这所有布置过程，总是呢比较繁杂。吼、哦，啊，那需要需，需要一寡骹手吼，啊，得来到帮忙安尼，都只要有时间，咱就来到三工安尼。而且祝大家吉祥平安、快乐自在啦吼、哦。啊，今日是初一，咱来听一段观音灵感真言。如何成功，如何立德，然后其实啊吼，六祖坛经伊嘛安尼甲咱讲呢，伊讲内心谦下就是功呢，外形以内就是德，吼安尼。
自性建立办法是讲心体理念，嘛是对。啊，所以讲吼，不离自性是讲呢，应用无染是对。见性是讲平等是对。所谓的平等，即是跟宇宙，咱就安尼讲吼，就是宇宙一切众生皆归一体，拢无差别。啊，所以讲一言尽心啦，言者有功啦吼，言者有功。所以咱讲如何行功立德呢？吼啊，行功立德，咱六祖大经讲呢嘛是真清楚啦吼。行就是实行，功能就一旦实行内外，吼、哦，咱一旦树立美德。哦，啊是讲吼，咱对这个社会啦，吼人群啦，吼会当加做淡薄啊好代志，这嘛算行功。啊，咱讲立德啦，吼，每一个人修道为什么爱行功立德？人就是带业来的啊，啊，既然人是带业来，生生世世唔知做了偌济唔对的代志吼，所以今生呢要修，咱就要搁兼做行功立德的代志，哪修哪弥补，半功半读啦。安、啊、哪修哪弥补，哪修哪弥补。人既然是带业来的，那么生生世世咱唔知道做偌济，咱家己唔知啦，也袂晓去统计。所以这世人呢，来到这个世间呢，拢讲剧本早人都甲咱写好啊吼，啊剧本早人都写好啊。啊，咱希望诶，就是讲哦，半工半做，半行功半修行，然后半行功半立德，啊，半修炼啊，半修道安尼。啊，咱过去世种种今生呢，咱会知影讲，这剧本甲咱写好啊，为什么有诶好，有诶歹？吼、哦、啊，有诶呢脑底真好，啊，有诶脑底就真无好，这拢甲咱诶这个啥累世有关系啦吼。所以咱讲人归空的时阵啊，讲万般带未走，唯有业甲功德，会当随你的心啦吼。那修道也要下点功夫啦吼。哎、欸，咱俩讲修己度人两方面，这一定的儒家讲的就是吼，己利利人，以达达人。吼，啊，咱讲自觉觉他。吼、哦，修己就是内功，度人就是外功。外功属于修道，啊，那外功呢是属于办道啦，这嘛算外功。啊，所以咱讲内功是属于啥？吼、哦，属于呢讲讲话啦。吼、哦，内功是道呢，外功是德。那俗，咱等于讲道本一空啦。吼、哦，这样来讲，道本属于空，而德才是实在的。吼、哦，故无德不能显道啦。咱讲咱修个足好的，道德足好的，吼、哦，你呢无这个德，嘛无都很道，所以咱讲道甲德，啊，中庸在咧讲过无自得，自道不盈，吼、哦，就是咧讲着内功是保存天性，啊是啥做天性，就是明咱的体啦吼，咱、哦、的体一旦清明，那外功是发挥咱的天性，用咱的天性来达用，明体一旦立。故呢，达用会当行功，然后如此，咱才会当功是叫做啥？叫做多明德立啦，知行合一啦，吼，多行德立，知行合一，哇，这样呢，吼，我们在求，不管讲你是用你是求道啦，吼，还是讲啊，咱是吼别人甲咱导引啦，吼，还是讲我们求了道修道自度。哦、成为、哦、能够办道的人，我们要度人还要度众生，成人成物，那就是个、哦、能够修合万道三项步骤呢，各家做会，然后各家做会，成为归宿的成道，好、哦，能够就一粒芽啊，由初心甲修行呢，安尼来个比如了吼、哦，开始求道就敢那找出一粒吼、哦、经济。吼、哦，点亮了一盘灯了吼，一盏灯。出来是吼讲耐心发未来功能之基本了吼、哦。啊，过程是啥？啊，过程当然是修道是咧找出种子上啊，树伊会当生长的生机，啊，你咪来去甲培养扶持，咪那个扶持一盏灯，卖叫花去，
伊才会产生咱的光明的能量。吼、哦，这就是自觉自我之时啦，吼、哦。所以咱讲，将生长出来生机呢，甲发扬光大，尽其所有的力量，发挥之充实，以达到生机之最大的功能，叫做普救众生，然后。人家说心佛相传，人人都能点亮自己的心灯。心灯呢、哦、就是一粒精子、哦、在点落的时候跟修行、哦、我们人呢都总有啦、哦、有人说一本万里、哦啊、一粒你要怎样我都修行跟一本万里，就是在说到这个功过圆满。在我们、哦、我们常说我们有在修功嘛，修立大功大力，啊！在寸功寸力的当中，啊你！你呢，就是看啊，一粒种子布下，然后甲伊生长，就咱一粒切啊，吼、哦！啊，咱会当呢，哦，发一个稻苗。那这个稻苗发出来了后，这个稻苗甲种落了后呢，伊搁再搁发嘞，当然就较济啊嘛，啊，就较济，吼、哦！一粒，伊就会搁生搁较济，搁较济了，你嘛是了要劳筋。啊，嘛就要留本，吼、哦，留迄个稻苗，就是一定要有切啊、切枝。吼、哦，咱修行嘛，同款啊，伫过程修道内底内性，吼、哦，啊是办道，或、哦、是外王兴功拢好，两者合治，吼、哦，都、就是明性复初嘛，吼、哦。咱也是明性复初，吼、哦，咱这个修德的功夫，等于讲成道是一本万利，为啥说一本万利？就是咧讲到一粒切啊，到尾就变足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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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切啊，吼、哦、一粒变吼、哦、啊，一直一直修行，就一直做，啊，咱就一直甲累积精进，就是一个比喻啦，吼、哦、一个比一个比例啦，吼、哦。讲功过圆满的时阵，止于至善，内性一人，伫明明内底这个德，吼、哦，就是修道，天道也好，吼、哦、人道也好，功圆过满。所以就是讲到咱心明入德，吼、哦，外王是这个义来的，德果是由道而生嘛，吼、哦。啊，所以讲道由师来，德以培，吼、哦，道就是需要德来栽培啦。两者呢相互为用，不容偏废。所以在度人的过程当中呢，咱正好呢改咱家己的啥脾气啦。去掉咱家己的毛病啊！吼，增加智慧，充满着灵光。吼，理论甲实际不精于事，那当然是不长于智啊！吼，啊，精于事，长于智，啊，精的是什么？吼，咱要去消化，如何行功立德？吼，行功可分内外两功嘛！吼，啊，所以有时阵呢，吼，咱分不清楚，什么叫做内功？来讲就是自己静心修心，克己复礼，一言一行不敢有一丝毫淫欲之思啦吼。是咱家己本身的格物致知，人讲诚意正心修身呐、啊，福慧本来良知良能。虽然是一言一句一动啦吼，不敢说有一丝自私之念头啦吼，时时拢保持着纯清。清净，顺人清净的本性，所以咱即马咧吼，讲阿祖家咧发挥咧，讲着仁义礼智，吼信五常之德，儒家一直都是在保持三省四物，吼、哦、要保修咱的天性咧，三性四物，三清性凡清，男女清，吼、哦、钱财清，素净心净口净言净心净。三种呢吼，讲中天理啦吼，咱有人讲三种是中啥？中人吼，性中天理，心中道理，心中经理，四德就言功用德，千万莫不三不四啊吼，唔三唔四，安尼就唔好啊咧吼。所以外公就是讲开封还是下境。设立法尊，不惜精神物力，牺牲一切，屈己众人啊，为道设想，到处拢会当启切众生，开机未满啦吼，布下大道种子。所以讲，不管咱讲是成佛啦、成道啦、吼、成圣、成仙，不惜消耗自己的
精神财力，牺牲自己的一切来光明众生，然后处处拢是为道第一啦，为道第一。修行人就是安尼，道公道人求道，吼驾公法师啦，属公呢叫做财师，无畏师，吼、哦、咱讲不管讲今日做啥，吼、哦、五道无盲嘛，般若慧眼。这就是在讲到吼，咱拄着苦唔茫惊啦吼，修道念，护持道气，上行大法，目的就是兼善天下，吼、哦，唔是讲独善其身啦吼，只要咱会当牺牲家己为道前进，为道前进，不辞劳苦，下地救人，所以立下真功信呢，吼、哦，立下真功实善，然后咱的外功吼圆满，内功不能自圆嘛。所以咱的老母呢，吼母娘，咱的母乳，咱得讲母娘慈悲啦，吼老母慈悲，给予家庭智慧，因此呢，咱增加灵光，嘛渐渐充满着功德，生现主要的条件，就是修道必须立功立德啦，吼。因为咱是拢大家呢，吼累世拢带着这个业感来，那在世间呢，行功立德，除了讲好咱的这个德行。啊，来圆满着咱过去世这个业力啦吼，啊，这个业力，你要行功立德，那业力它会慢慢的跟从，含咱做来共修，共修菩提道，共证菩提果。观音这主嘛是安怎，伊嘛是你有行有做，啊，你甲这个功德回向，那因呢接收着你的啥祝福，啊，过来就是讲，伊会当接收到你的。磁场里面的忏悔，你都该回失礼啊！当然了，也念修嘛吼，念修了后嘞吼，也对呢，叨叨吼，本来是要讨，到尾就变作嘛吼。所以人讲冤亲债主也是一种助缘呐吼，因为本来伊的状态就是磨来给你磨嘛，啊，等后你已经成就啊，你知影要忏悔，多做多行功多立德的时阵，伊得到，咱得到宽赦。完尽这主宽恕你，然后呢，还得到这个功果的圆满，哎，两者呢变成和解啊。和解了后呢，吼，就变成一起助缘，伊换伊来助你成就了吼。啊，你助伊修道，啊，伊助你成就。啊，所以人讲修行人必须也要行功立德，才算是圆满，然后算是圆满了呢。今日咱的临时者讲点播一朵龙花会，伊讲梅香之者龙花会听了很有感觉，然后就听龙花会，有时候啦吼，好咱家己的啊家己的灵性吼，啊听播你们音声啊，就有特别的那种温暖呐、啊，也感恩母娘吼。那今日有淡薄啊雨水啦吼，湿湿啊吼，有时啊落，有时啊停。但是呢，吼，咱也是要出门啦，吼，也是注意安全啦。老大人，吼，穿拖啊，莫穿个骨骨啦，嘿吼。安尼呐，出门，吼，咱也是要注意这个，但身体健康上要紧啦，吼。
还能这么说收听一个龙华会龙华会吼，嘛是一个真好听的梵音。咱有时来讲吼，人呢袂使冲动啊，讲冲动就是毛病。为什么讲冲动就是魔鬼？冲动的人就是一件小事，他会让他冲动。吼，啊，咱人啊冲动吼，你就感觉安尼吼，冲昏了头啦吼，情绪管控不好，讲冲动是魔鬼。叫一个吼啊，趣味的啦吼，没想到刚才嘛捌讲过，刚才嘛捌讲过，讲有一个人呢吼，有一个宝贝吼，紫砂壶每天都放在床头。有一次呢，哇，失手将这紫砂壶的壶盖打翻到地上，惊醒后真懊恼呢，吼，这乌挂都无啊，吼，啊，留这个乌心是要创啥？所以讲吼，伊就吼，把这个乌提起来，就讲扔到窗外啊，吼。天光的时阵吼，佮发现讲，啊，这个乌挂呢，塞连落来，塞伫伊这个。鞋啊，顶悬呢，嗯，啊，拢无起起呢，啊，嘛无歹呢吼，嘿，心肝底就咧讲吼，啊，既然吼，啊，你这个乌挂呢吼，无歹呢，啊，我都已经甲乌弹出去外口啊咧吼，弹出去外口，我爱你这乌挂要创啥？怎啊，卡牙咧，就甲伊的这个啥，伊这个乌的挂，甲沾甲呢，脆糊糊就对啦，沾甲脆糊糊，啊，即嘛面，脚手面洗洗咧了后呢吼，要出门呢，诶、欸。再去看到讲脏呢，为窗啊门弹出来这地芋呢，它也拄啊好呢，拄好挂伫这手机顶端，完好如初，啥无破就对了吼。哦，顿时呢，感觉讲啊，我实在是咧起笑，吼、哦、啊，都有影咩？他无影咧起笑，伊这个芋挂伫个鞋啊顶端呢，煞无破，伊骨甲怎么破？吼、哦，伊即马伊会讲吼，鞋啊鞋啊，迄落这个。乌挂都已经破去啊，所以吼、哦，伊就将这个乌呢，甲弹落出来啊，结果乌也无破，啊，这个乌挂嘛无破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讲代志有时啊讲吼，啊，等一下看一下，缓一缓呐、啊，才做决定。什么叫顿悟？冲动就是魔鬼啊！咱冲动哦，代志做唔对的，还水破落地嘛，歹收回，有这种感觉无？有啊。顿悟就是咧讲，代志会使等一下啦，小看一下，缓一缓咯、哦。反正有足侪代志，并不是你想的安尼啦。所以讲，冲动是魔鬼，学习冷静也是一种智慧啦吼。哦，咱真喜欢这个话，哦啊，所以呢，讲予咱的孙仔孙仔听。有时呢吼，啊，咱听你讲，一世人所交往呢，诶人呢吼，足侪啦吼。啊，时间呢吼，是一个上好的见证，上好的验证。什么人是好人，啊，什么人是歹人吼？验证了人心，见证了人性，懂得了什么叫做真呐、啊？好、哦，明白了什么叫做假？没有过不去的坎，无迄个过未过迄个坎嘛啦，无过未过的坎嘛。人只要是咱行未出来咱家己。没有过不去的坎，只有走不出的自己。然后总是担心身躯边会失去了什么，吼、哦。可是咱呢，却未记得问了，又有谁会害怕失去？吼、哦，某某什么事？什么事？什么事？所以人生努力了，珍惜了，问心无愧就好。虽然不完美，但很真实。然后，哎，我觉得这个文章呢是很不错。所以跟我们一些孙仔姐呢共同来分享一下，分享一下这样、啊、在我们、哦、我们的这个慈人毕生宫的群组，我觉得是人才济济、啊哎、可以说是人才很多、啊啊、大家呢脑后的这个、哦啊、每一句、啊啊、都是很难得的。所以说人生最难得的是坚持啊，生活最难得的是放下，好、哦，在简单中追求快乐，在平凡中感悟幸福，然、哦、后这嘛是真好，好、哦、啊，所以讲，达刚呐，咱幸福在咱身躯边呐，恁咱身躯边的人健康，好、哦、啊，咱身躯边呢，一家人呢，好、哦，达对咱去祝福的这朋友，然、哦、后啊，咱每一个人拢是最幸福的人，
啊、幸福不一定代表拥有一切、哦、而是把一切都当成最好，就是、哎、有你们真好、啊、没想呢就是感念、哦、我们这些道亲啊孙啊叔这啊真的有你们真好，因为一个发挥啊好啦吼，还是讲咱咧做的任何的这个工课，无大家做来完成啦。吼、哦，咱讲有参加的人，嘛就爱有人来完成啦吼。过来就是道经团，吼、哦，过来就是讲人师，吼、哦，人师包括所有，咱感谢一心难言啦吼。咱每一届这个法会，这个兰花呢，给咱提供个吼，咱楼顶楼卡拢，给咱看起来讲足优雅。每一盆兰花都很漂亮，然后也感谢一心兰园，咱的党诶吼，阿个师姐吼，来，和咱安尼吼蓬荜生辉，吼、咱道场呢吼有这花来点缀吼，就会觉得很优雅，吼、啊过来就是啊有插花啊吼，插花，吼、咱母娘呢吼，啊给咱倒一挂花仙子啊吼，插花那插的都很漂亮，诶、欸、这插。插花嘛是着爱啥？插花嘛就是爱哦，真正有这个感吼、哦。咱每一对的这个花插起来就无同款。吼、哦、啊，丽奇呢？吼、哦，伊较早呢嘛算讲是吼，咧、哦、开这个吼、哦、插花班啦吼、哦。原来咧做老师，吼、哦、开这个插花班，啊插的花呢吼、哦、有感，就是哎，凊彩互伊粒粒的，就一盆感觉袂歹。凊彩粒粒就感觉袂歹，啊，脚手阁真好，吼、哦！啊，伊礼拜二就来擦吼、哦，啊，所以讲花甲擦擦咧，安尼啊，咱每一点吼、哦，啊，甲花呢藏藏咧，哦，咱唔只是讲庄严道场啦吼，哎呀，过到我咱来拜拜的时阵吼、哦，咱嘛看到就视线不一样吼、哦，就感官也不一样，觉得干净哦，又觉得吼、哦、优雅啊，这嘛是吼、哦，咱。能够庄严道场的一部分、啊、就是花、哦、再来就是、哦、我们师兄师姐大家和和气气来共同完成我们春季法会的重责大任、啊哦、真的非常感恩有大家真好、啊哦十年必成功呢，咱所感谢香品啊，香用款、素茶、贡宝、小盘香、普灵灯，咱简单带过就好啊吼。啊，咱们焦点叶黄素啦，是讲多美千益生菌，吼、哦，咱瓦困益生菌，啊，咱要戒烟啊吼，咱拢欢迎。何丽美化妆品个无水水啊吼，啊，咱讲人咧爱面子吼，每一个人嘛是爱顾这个面皮啦吼，何伊安尼光鲜亮丽啦吼。啊，咱老需要服务，唔免客气。慈莲毕生宫的服务电话寄送，哦，咱所有介绍的物件，哦，咱的何丽美也好，金佳丽凤姐牙膏也好，哦，咱起码特别来进入了讲七金，然后来以上这拢是广告，然后。讲七金因果应流传，威望五人十妙贤，受得人间无限苦，定做天上逍遥仙呐吼，七真传。
昨日讲到吼，咱这王玉阳啦吼，甲着这个吼，咱讲混元柱吼，这两位呢吼，一个是少年的出，咱讲出家的这个道人呢，一个是九十外岁吼，这老道人啦吼，啊两个人呢吼，即马呢吼，伫这个啊，咱讲入仙观吼，啊咱拄着啊。啊，即马来到这个妖老爷的所在呢吼，啊，咱即马长就讲到这吼，啊，咱也要讲起讲牛仙观呢吼，是一个讲招贤纳士的好所在啦吼。啊，伊呢吼，甲这个人讲道人呢，那是有真正真修实的呢，啊，拄到一个好道好客人吼，啊，就是咱曾经呢做过新安吼，这个副业这个吼妖老爷呢吼。当然啦吼，伊嘛是足希望讲吼，啊，这修道人是真修实练呢，啊，所以讲吼，咱即马来讲到这个混元柱，啊，甲这个王玉阳啦吼，下一段到底发生什么趣味的啦吼？即马第十八回呢，这王玉阳呢，以真服假，谈中真呢，说古正今啦吼。文说西方正义人，花开十灯傲如泉呐、啊。吼、哦，灵台自有紫鸢树啦，本地皇宫即佛天。即马来讲这个王玉阳几句吼、哦，真贴切话啦吼、哦。将这个混元柱呢吼，讲甲伊煞回不上，就是讲要甲回答煞回未起来。这观主呢吼，当边呢吼，那拍婆啊，就那笑，啊，就吹这个王玉阳讲吼，你唔免为难啦吼，啊，你都做你那白的，你做你讲啦吼。这混元主见这个观主呢吼，那笑吼，这个王玉阳呢，吼，他赢面改变了啊啥，变成安怎？古早人定讲诶一句话啦吼，变面见笑登上去啊吼。这王玉阳甲王玉阳甲解释啦，我啊，唔是，吼、哦，关注你安尼就误会啊，吼、哦，唔是老先生伊唔捌啦，吼、哦，伊是无爱讲，啊，小道呢，吼、哦，小道将这个理讲出来，是大家咧参见利益哦，看诶，吼、哦，甲听诶，甲真实诶，吼、哦，咱讲真阴真阳，阴阳两气，真阳之气中一关嘛，真阴之气主一气，关者木，气魂之所。是一个金的宗匹之地，金为地主，木为镇南。伊讲木王以东的金山以西啦，国牛以东加龙西加路。而玉树金木相逢，魂不离魄，魄不离魂呢？就敢那吼，讲如夫乱车，如车异夫，同款的意思，阴阳回合之理。这混元老先生问我是不是有家室？哦，必然呢，就要照这个黄袍高印，方得相见。黄袍者真义，言就是咧讲照真义回义，可使金木两无间断啊，吼，两无间隔。方能如红木之好，以属土，就是咧讲多情。吼、哦，啊，其实黄离火东，故故以薄嘛。东西往来，汇通两家，如梅竹。一般呐、啊，怀胎者就是讲精气凝结于丹田之内，如有温之中呢，精气聚足，发现于神呢，故曰神为气之主，气乃神之庙啦。故有婴儿降生之言呐、啊，吼、哦，国家大丹都会成啊，可以这天地动怒，日月动休。这个妖老爷呢，吼、哦，文言的称赞哦，啊，这个吼、哦。王玉阳呢，伊嘛是同款，九十几岁老大人，伊讲这，伊即马就甲当倒当来讲啊。伊讲其实这吼老先生，吼、哦、这老道长呢，伊比我较清楚，我只是吼、哦、代替伊讲而已安尼啦。代替吼、哦、这个混元柱，吼、哦、就是老先生，吼、哦、这个、老道长呢，这老道长拢总清清楚楚，伊只是吼伊阿未讲，我代替伊讲而已，伊嘛是同款。要阁留一碗饭互伊食，吼、哦，伊无爱吼，无爱互伊吼，这个妖老爷呢，当作讲吼，哦，安尼混元柱去互比落呀，王玉阳是一个足有修行的人，
吼、哦，咱要讲起来讲，有一个有德者必有嘛，吼、哦，必有言，有言者不必，吼、哦。所以咱讲有言者不必有德，即嘛就是咧讲着吼，即、哦这个混言主呢，则小可呢吼，去互即个王玉阳甲刺激咧。啊！伊也感觉讲，这个饭碗用唔去，要去用捧去啊！吼，伊嘛讲啊，伊讲有德就必有言呐，有言就不必，诶、欸、不，人讲不免有德啦。吼、哦，敢甲我坐讲无？吼、哦，那三两日，吼、哦，唔免沾这个茶水，才算有功夫啦。人这个王玉阳是讲讲的尔吼，但是即马一家讲挑战的就是这个啥，这个混元柱。直接就甲挑战啦！伊讲好好好，你唔免你唔免讲你是小道啦，啊你也免替我讲话，我有就是有嘛，我的功夫有就是有，你也免替我解说，也免替我讲好听，拢总唔免。你若我都甲我坐三暝三日，拢无落来，啊嘛唔免啉茶，嘛唔免走，唔免走厕所，吼、哦，因个话我都讲你真正有真修实人呐、啊，这功夫有无，都三两讲就知啊。哦，阿舅妈吼，伊就第二个强，这王玉阳哦，想讲先生呢有教咱这所有的功夫呢吼，啊，这老大人咱已经吼，甲扭啊嘛，该讲的拢甲讲，该收言的嘛拢收言啊，但是嘛是真无客气，我总是爱甲先生教的这功夫呢，嘛是爱淡薄提出来发扬啦，提出来用，才知影讲吼。王重阳先生一家的这学生呢，不但拢大家安怎身段放真低，唔那干那身段放真低，未臭屁，佫未碰风啦，说落去佫未颠啦，哦，伊是实实在在，哦，将这个口诀讲出来，而伊那知影讲去惹到这个混元主，真无欢喜呢吼，感觉讲吼无闭一个，安尼这老大人这口亏呢，安尼吞袂落去啦。啊，所以吼、哦，如果你小小年纪，你这小道理也敢来吃吼、哦，哎，教我伫咧比本事啦。好，三暝三日不多单，啊，那都要叫啥？叫姚老爷来见证，叫牛仙馆的这个馆主，完了之后来见证。哦，迄唔那干那，因两个要见证啦，然后一个听到这个老大人伫要甲这个少年的吼，伫要比功夫的时阵，那规整啊头就。全人拢徛伫外口咧看，吼、哦，看讲安尼吼，这个混元柱呢吼、哦，是不是会当赢过王玉阳？啊，这王玉阳实实在在有真功夫啊，无真功夫安尼。啊，即嘛，伊有带着一点啊亲信的心呢。啊，所以讲，这个混元柱，伊即嘛讲要抱团累，三暝三日无要食水，啊嘛未使去走厕所，这种的约定呢吼。哦请这个吼姚老爷来作证，儒生馆的这个馆主来作证，吼、哦、看什么人有法度安尼啦，三暝三日，哦、啊，即马抱团各人一个吼，一个坐对面，啊，一个坐这边安尼，两个开始坐。这混人本来会当坐两三日呢，吼、哦，唔免沾这个茶水。只因为这个吼、哦，要甲这个王玉阳比赛呢，已经有一点点啊亲人心啊，所以讲吼、哦，伊安尼坐不安宁啦，吼、哦，有生出着真侪苦恼的咧。一时阵呢吼、哦，啊，都坐差不多无一早起咧，吼、哦，伊就开始出宫。咱讲出宫就是解释的意思，吼、哦，出宫就是走就落来啊，就走一边数啊，吼、哦，一日呢下单几啊摆。坐到第二天呢，就坐不住啊！竟然就要找物件吃，吼、哦，过一下呢，吼、哦，啊，就开始会爱困啊，因为一暝过啊嘛，啊无拢坐咧不多单呐，啊，所以讲伊就差不多爱困啊。哦，啊，到尾啊，真正是挡不住的时阵吼，静坐的时阵已经安怎开始困啊，困到咕咕叫安尼。这王玉阳呢，吼、哦，坐到第三日，伊才落单呐。感觉神清气爽呢，这姚老爷呢再三夸奖啦。伊讲师傅坐讲呢，哦，这先生呢是对你袂对啦吼。啊，即马王玉阳嘛就甲讲啊，伊讲唔是先生对我袂对，是因为伊年纪大，那伊九十六岁啊，我才几岁呢，所以因为我的体力较好嘛，吼、哦，所以讲老先生唔是不敬我。因为因年纪较大，人老气衰啦。吼、哦，那我
像伊一般的年纪，唔免讲坐半工啦，坐三点钟，我都无多，我嘛无咧能耐就对啦。这混莲子呢，文说呢，心头有淡薄乐府啊，吼、哦，从来要甲伊讲讲咧，唔敢自高自大，渐渐呢，有一挂虚心下气，吼、哦，感觉幸福这个少年人啊，啊，当然伊就会甲问啊。伊讲啊，你少年人哦，啊，你有这个功夫呢，吼、哦，这个、功夫啊，到底你的师尊什么人？当然，伊就一定会甲讲啊。伊是临海关吼、哦，啊，当半年的时间尔，啊，伊的老师什么名？这王玉阳呢，从安尼讲了后，当然王重阳嘛真出名，对不？有一个老师吼、哦，人讲名师出高徒嘛。这王玉阳伫这个腰腹呢吼，和、哦、这腰老爷甲。款待几工啊了后呢，啊嘛教了伊几段闲工啦吼，啊两下甚至欢喜啊，就因为这个王玉阳呢，就咧讲着讲牛仙观呢吼，出丹行一去数日不见回来，这妖意思吼，这个妖老爷呢吼，就叫人去找啦，这关注了甲讲啊走啊呢，这妖老爷呢吼，感觉讲吼啊，甲咱无缘呐。哦，啊，这个混元主呢，嘛有不舍之意啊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讲吼、哦，咱即马卖讲到这个王玉阳，意思就是讲吼、哦，这个王玉阳底下，和这个妖，这个妖妖老爷呢，给交代了后呢，吼、哦，啊，伊呢要走，伊当然嘛是爱甲这个妖老爷讲呢，讲这个老大人呢是有，嘛是有道之人呐、啊，吼、哦，啊，已经遐济岁啊，嘛免互伊去餐风露宿，吼、哦，啊。好因啊，伫你家呢吼，你那家供养呢，嘛是有功德啦。哦，伊之前是一个修道人呢，嘛是有功德。但是我有需要真重要的任务呢吼，爱去做，所以我袂当伫家呢接受你供养。简单解讲一寡济工啦吼，意思就是讲，好因呢会当静心定意，同时会当提升精气神啦吼，对伊身体嘛有帮助，延年益寿。该讲讲呢，啊，几工啊后呢吼，该都来告别离开啊，吼，告别离开。啊，这老大人当然啦、啊，既然这个王玉阳都有安尼甲讲，啊，这个妖老爷呢，嘛是甲当作那是大人嘞，九十几岁啊，甲留伫个吼姚家庄呢吼，接受伊供养。咱今日甲这个王玉阳的这段，咱就讲到这啦吼，讲到这。慈天必生宫的服务电话5916045，我关系加05感恩。啊，咱那是必来恭喜啦吼，啊，嘛是同款提醒咱的孙阿姐戴口罩啦吼。啊，咱来吼，要到做这些所有这些，吼，咱讲各定位这所有的物件，吼，啊，过来就布置会场，吼，咱呢啊嘛是同款，甲咱的啊，咱的这个口罩扎来。把口罩扎来，吼、哦，安尼呢，咱挂口罩，咱保护别人，保护自己，然后拢赶快的意思，口罩扎来安尼。好、哦，啊，今日今日吼，那有闲，咱要来慈天必生宫做义工的师兄师姐，哦，嘛，甲恁感恩，然后大家拢放入家己的手来的工课，厝内底工课，吼、哦、啊，专程呢吼，啊，咱有五高山，啊嘛，着爱搁真济工课，啊，要定位。好、哦、啊，所以讲有时间呢，要来到三江，没想跟你讲感恩哦。来，咱有需要服务啦吼，啊，咱的服务电话，那现场呢，咱就一线电话5966449这个电话啦吼。咱就安尼讲，要用什么款的态度啦吼，要用简单的道理啦，要拿来实践每一天，每一天我们都要生活，达刚都对待关系，啊，每一个都。有这个吼、哦，哎，心思啦吼，每一个人都有个心思，所以咧讲功夫温味日久见真章嘛吼，开花满天香，结子则惊人啦。就讲一个人如果若老啊，足凄凉的啊，空虚吼、哦，那个时候是少年的时候是无知，
咱就来讲吼，一个人，吼，伊那是吼，去做一个流浪汉，吼，也是讲吼独居，吼，伊呢，那唔是囡仔离开咱的身躯边啦，都、就是咱少年都离开囡仔，有啥少年离开囡仔？咱少年袂向想，较早的人就讲，啊，着少年袂向想，啊，食老甲唔食样，而且放囝吼，啊，即卖呢变成孤独老人，好吗？有啊吼。啊，你说你年轻的时候，一个人如果老了凄凉呢、啊？康熙一定年少无知的时候种下了因呢、啊，晚年才会得此如此凄凉。食老免来好命，讲少年中人一。咱常咧讲，少年中年啊，一定爱有道德、有修养，食老才会好命。如果咱今啊，吼那无好命，嘛就爱去面对啊。为什么要无好命，嘛爱去面对？因为咱哦，细汉咱也无甲咱的囝饲，无甲咱的囝请，你讲要养咱的囝，甲咱友好，真的是比较困难呐、啊、吼。所以有时吼，咱常讲要怎要安怎去想讲，啊，咱家己的运。啊，家己的命，咱若是少年哦，有个人讲，少年的时阵你无做好根基，无踏实，食老来怨叹。吼、哦，啊，咱有时安尼吼，食老，咱的囡仔时势无伫咱的身躯边，咱听讲树叶掉落，咱才去知影讲学着悟道理啦吼。即种树叶啊叫连落来，咱去学悟生死轮回、生死无常的道理，一切因缘呢。浑然一空呢，吼出世间也是讲吼，不管讲咱即卖追求啥物，每一工呢，咱爱对症下药，当自己，咱若甲家己当作咱家己吼得癌呢，吼咱人讲癌唔是足恐怖的代志，吼咱对啥物代志，咱讲人来到这世间，每一个人都有，只是有爆发啦，无爆发安尼尔，我们都当作自己得癌症。不修来不及，生命无长久、啊、所以人讲生命无常，无长久，世间短暂，无啥物通执着啦。咱要将生活中的真理表现出来，所以有时啊，人讲上简单的道理啦，上歹实践，上介歹实践的都是上简单的道理。所以咱有人讲，咱拢爱去听迄、那个吼，吼、哦，安尼高深莫测的吼，啊，都爱用药的迄种的。其实最简单的生活法则，咱足侪人无遵守的啦。吼、哦，明知知影迄个习气袂使，咱嘛是同款无遵守。啊，你无遵守，你个想呢？吼、哦，一个人不遵守生活法则，你的身体就很容易坏。所以有的人吼、哦，身体叫不歹去，食老再要来顾嘛，袂富呢，真正嘛袂富。啊，所以有时啊吼。咱去了解啦吼，冷静去甲看世间，吼、哦，你去甲看，哎，这个人哦，安怎，这个人安怎，哎，这个人现在安呢，这个人现在安呢，吼、哦，终日不见己过的人，什么叫终日不见己过的人？你都拢是咧批评别人唔对诶，终日不见己过的人很多，为什么？你甲你小姐，我要争你甲赢。哦，啊！你啊讲有理甲无理，我甲你争嘛要甲你争甲赢，讲论嘛要甲你论甲赢，迄种人叫做终日不见己过的人。终日不见己过，便断圣贤之路呢，一定的啊！哦、所以咱讲人呢，得日行得精，在心田自我，你才了解到啥？了解到讲吼，咱人呢，是安怎爱勤修爱练心智，哦、心智若无定。哦，咱这个心心灵都歹定了，哦，啊，书都歹行了，哦，光说跟神有缘呢，也有愿力才能实现呢。人家讲我跟神有缘，啊，跟神有缘啊，你无要做；跟神有缘，你无要修。哦，跟神性有缘，啊，你行袂礼拜。光说跟神有缘，也要有愿力啊，才能实现。哦，想做想完成的心愿，哦，只有经，哦。人讲只有经过，也阁无够。吼、哦，咱即马已经进入了天理难说，人理难言啦。吼、哦，都、就是咧讲着，我咧道理讲互人听，无一定人会甲你接受啦。吼、哦，啊，所以咱讲天理若歹讲的时阵吼，系、哦、人理吼、哦，啊，就阁较歹修言啊，阁较歹修言。你讲是毋是呢？所以要即马要大家讲佛名哇，也很难啦。吼、哦。
所以有时吼，咱常咧讲吼，道理深深啊，无一定你听捌；啊，道理浅浅，无一定你会去实践啦吼，就是安尼。啊，所以咱常咧讲吼，人啊，啊人，人都人咧，吼，都无一定讲吼，每一个人拢会甲这两字，吼，咱讲人只两片尔，吼，这两片真正甲做会到。人都两片，一片较长，一片较短，甲堵咧安尼尔。但是人，咱真正要真修实练，要实践吼，实践这个人真正意义吼。啊，要你讲你活了会快活，啊，你活了会足感觉舒心。这世间你拢无感觉讲吼，来这你感觉有怨叹，安尼话呢？我相信每一个人呢，吼，一定拢有这种的想法啦吼。啊，所以人啊，食侪回的时阵吼，才会去感受啦吼。啊，愈侪回。哦，啊，咱的观点就会愈来愈修正了吼。所以讲，人际越亲，我们要遇到了好的人，吼，安尼呢，咱才有法度安怎，有法度去学着好的模样了吼。啊，你要学着好的模样嘛，就要拄着好的人，唔才学会着。你讲是唔是呢？来，咱今日呢吼，啊，咱节目呢哪做，啊，来到后壁面了吼，啊，咱甲听一段母娘。今日呢吼，哎，会较辛苦着咱一挂孙仔仔吼，当来做义工的师兄师姐啦吼，啊，也很感恩啦吼，咱参与这一次的春季法会的，从南到北，从国外吼，哎，有来参加的咱的，哦，咱讲用拍电话来参加，哦，啊，咱也是如果讲，啊，咱袂当落来吼，啊，咱就用这个吼现场直播啦吼，和咱去接引那个气。同时呢，吼，在那个法场来对，那你当合掌，用念想，哦，你咧做的是完成这组的回向，哦，操求忏悔，哦，啊，是讲咱咧做个人呢，哦，这个地基主啦，吼，咱大个所在地基主，或者是咱的历代祖先啦，吼，啊，咱呢还用这个现场直播啦，吼，啊，咱也无来伫北部啦，是较远，吼，啊，就。对着咱即个即个疫情，咱就较无爱出门诶。咱拢会当用现场直播啦吼，啊，互咱咧合掌吼，目睭开开放空咧来吼、哦、来请咱的祖先吼，伫、哦、咱慈天毕生宫来听经文，法得多离苦得乐吼。啊，咱做愿亲债主愿意求忏悔吼，互即摆即个功德法会吼，会当因会当得到利乐啦吼，得到利乐吼。啊，咱用安尼心。去做接引，啊，当然要来不要紧啊，不是叫你拢卖来哦，来功德堂啊参香，咱照规矩都是爱戴口罩，然后戴口罩，大家安全，吼、哦，只要咱大家安全，咱来拜拜，吼、哦，功德堂啊拜拜参香，然后啊，迄拢是欢迎，然后啊，只是讲咱家己去着，吼、哦，着重就是讲啊，咱要来，吼、哦，咱就口罩戴咧，过来就是。平安开车啦吼，啊，咱即个即个法会哦，当然啦吼，咱嘛是要遵照着政府的法令哦，有即个距离啦吼，咱别咪咧徛咧对台吼，啊咧点香，咱遐拢有一个吼，有一个，吼，咱讲，咱用一个物件吼，甲你写伫遐吼，啊，就是一个人跟一个人的距离啊，小个吼，小个分较开咧安尼。哦，照咱的箭头，然后照咱的箭头所指示的，这样都不会有错了吼。嘛是欢迎咱的孙阿姐来功德堂参香啦吼，欢迎恁来参香吼，啊，咱口罩戴咧，安尼就可以啦吼。咱今日节目呢，就直接讲到这，就祝福着咱所有的道亲好朋友，大家拢会当家家户户合家平安，啊，吉祥如意啦吼。出门开车会当开车平安，啊，直接祝福大家吉祥。祝我们的好朋友顺心快乐，再见，拜拜。